见面了。空调，我想大家都不陌生，而且随着社会的进步，空调也由原来的地平空调发展到现在的变频空调。那么什么是变频空调呢？其实通俗一点来讲，就是把空调打开后，在它制冷后，把房间的温度降下来以后，或者达到自己设定的温度后，就会自动变频，不再制冷，用其他模式运转，省得半夜起来关机，影响睡眠质量。大家都知道，空调不是经常使用的，冬天家里有暖气的基本不用空调，到夏天天气热的时候，人们才会使用空调。长时间不用空调的话，上面就会堆积尘土，如果再使用的话，就会有尘土味，而且这个味道很难清理，商家也没有这方面的售后。之前的净频空调一般只有开机的时候有很重的尘土味，我们只要打开空调后，先别关窗户，让空调先运行一段时间，让尘土味先散散，等没有尘土味了再关上窗户就行。但是变频空调就比较麻烦了，因为它运行一段时间会变频，这时尘土味就又会出现，一晚上出现好几次的话，就让人很苦恼。如果你对灰尘过敏，那更糟糕。所以有灰尘过敏的不建议使用变频空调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，下次见。